家好，欢迎回来 Kif TV。今天我非常想念大阪的章鱼烧，所以呢，我决定来做一个巨大的章鱼烧。将巨大的章鱼烧做好喽，这次真的很成功哎，那就让我来开动吧。哇，好吃，味道真的跟章鱼烧很像。里面的章鱼也很大块哦。里面的内馅都很丰富哎。味道跟外面卖的章鱼烧都蛮接近的哦。口感呢是软绵绵的，自己在家做呢，就是可以放很大块的章鱼。我个人认为呢，高丽菜可以再多一点哦。很喜欢那咬下去脆脆的口感。自己在家做的好处呢，就是馅料任你放。给大家看切面就长这样哦，感觉有点像在吃披萨。
大一块的章鱼哟。嗯，最后一块。我吃完了。这次的章鱼烧真的做得非常的成功哦，大家在家也可以试试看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